刚接到要一起合作的时候，我很开心哎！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看到管老师的一个喜感，很奇怪，很奇怪的喜感。啊，看了一共哎，我的围巾跟就很奇怪，对啊。然后其实我们团农村装青年跟管老师其实有一个很大很大的渊源呐、啊。对啊，我真的可以很直接讲说，如果没有管仲祥这个人，就不会有农村武装青年。你上次跟张铁志也是讲同样的话，哎，真的吗？是我遇到每一个都要讲一样的，对不对？我也曾经说过，没有黑手拿卡西就没有农村。我也曾经说过，没有交通乐队就没有农村武装青年。好了好了，场面话嘛，没有啦，没有是真的啦。因为我们很奇妙啊，就是农村武装青年刚刚创团的对外，算是对外的第一个演出的，而且是社运的场合，然后就是关老师办的工作坊，然后也因为那一次的工作坊，我们去表演，当场就认识了很多的讲师，然后那些讲师来自各面八方的，还有 NGO 的团体、环保团体，或是我有很多很多的老前辈或老师，然后就开始很多人把我的联络记下来。之后呢，就开始很多的社运场合就会出现农村武装青年，所以你们终于就可以解开这个答案：为什么农村武装青年莫名其妙变成社运乐团？我从头到尾都没有这样预设过。对，这幕后很大的推手就是我们的管老师。对，然后所以这算是一个很奇妙的渊源呐、啊。对，好，那我们就来唱歌。那今天唱歌之前呢，我一定要举这个布条。真的就是这个布条，就是这个。我现在算是那个情绪已经恢复了。我其实已经昨天哭了一整天，对，昨天哭了一整天，就是看到大埔被拆掉，然后，对啊，我昨天连他打电话给我都不想接。我把他电话挂了，完全不想要跟任何一个人讲话，然后我甚至也觉得这件事情没什么好谈的，对，除了革命以外没什么好谈的，对，那总之，好，今天就在土地公的前面，我们就为土地正义而唱的，好，第一首歌带来《望水望水》，就献给彰化的溪洲抢水运动。You know
永远袂破病。好，谢谢。